菜鸟看世界第5集：摩洛西亚。倘若说起世界上最小的国家，人们往往都会想到梵蒂冈，但是事实却并非如此。梵蒂冈虽小，但是却并不是最小的国家。世界上最小的国家是摩洛西亚。这个国家不仅国土面积不大，同时全国就只有6个人。不过，摩洛西亚的人们都十分霸气，就连美国都不敢随意招惹他们。摩洛西亚位于美国，被美国内华达州沙漠所包围。这个国家成立于1977年，总的国土面积约为0.025平方公里。建国初期，国家仅只有6个人。不过，随着社会的发展，他们的国民总数逐渐达到了32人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用在这个弹丸小国身上最形象不过了。虽然摩洛西亚很小，但是它的基础设施却十分完善，不仅拥有自己的宪法、海军、银行、货币、邮局、电信等等，甚至还曾经想要建立了自己的空军基地。不过后来因为领空范围实在太小，便放弃了这个想法。当然，这些东西都是十分简陋的，例如他们的邮电系统就没有任何存在的意义，毕竟国家这么小，直接去找别人更加方便。他们的货币和美元挂钩，不过汇率却是浮动不定的，而他们的海军更是十分简陋，据说只有3条充气筏子。因此，我们也就可以理解为何他们建立不起空军的原因了。毕竟这个国家的领土连建机场都十分吃力。虽然没有空军，但是他们的野心却依旧不小，还搞了个太空开发署，想要在自己的领地里装上一个火箭发射塔。不过，最终的成果也是可想而知的，只能建设出迷你型的。摩洛西亚虽然有很多的机构，但是国民却十分稀少，因此除去游客，大部分的人都是当地的官员，就像是过家家似的。摩洛西亚有个规定，他们并不愿意接受外来移民。不过，对于前来旅游之人，他们却是十分欢迎的。这里的人们会热情地帮你办理摩洛西亚共和国的签证，不过你得事先预约入境的申请，就连美国人都不例外。同时，为了防止美国越界，他们甚至特意设立了界碑。摩洛西亚的人们十分好客，因此每年吸引了大量的人们前去旅游。后者是夏威夷群岛的第5大岛，与毛伊岛相邻，岛上有着很大的瀑布，南部有着长达28公里的白海滩，以及造型奇特的大堡礁，是个海上活动的上好地方。下一集，菜鸟带你看全世界最浪漫的国家，记得订阅、点赞、关注。想了解更多国家，欢迎留言。